开局被轰13-0，林俊逸究竟发生了什么？2023年香港羽毛球公开赛首轮，台湾和马来西亚两大青年才俊相遇，这本来是一场实力相当的较量，首局比赛确实打得非常焦灼，比分也是你追我赶。直到最后阶段，林俊逸推后场压到了线上，梁俊豪判断出现了失误，这时林俊逸才拿到了三个局点，胜券在握。但是接下来林俊逸却突然短路，随着林俊逸这一拍放网失误，直接浪费了三个局点。反观梁俊豪进攻非常果断，抓住了林俊逸的反拍回球，质量不高，快速抢攻得手，这样悬念又重新出来了。最后这个回球太高，直接被梁俊豪强网扑了过来，这样梁俊豪以一波5-0收尾，逆转拿下了开门红。而林俊逸打得有些优柔寡断，遭遇了噩梦般的结尾。但是这还没有结束，接下来真正的噩梦才刚开始。来到第二局，林俊逸还是没有从首局末端的失利走出来，好像丢了魂一样，又被梁俊豪打了一波11-0开局，实在是难以想象。最后梁俊豪还是用一个发球失误，这才终结了这一波得分高潮，算上第一局结尾的5-0收尾，这样梁俊豪在林俊逸身上连得了18分。不过比赛也没有这么容易结束，随后林俊逸就突然醒了过来，这段时间林俊逸打得还算正常，进攻也更加主动，怎奈开始拉开得太大，这样梁俊豪就拿到了10个赛点，林俊逸要想逆转几乎是不可能了，可是他也并没有放弃。
最后林俊逸在连救了五个赛点之后，这个回球出了边线，非常可惜，没有能够完成大逆转。整场比赛打下来，林俊逸其实打得都还可以，但是中间那一段突然的断电，直接让他葬送了比赛的胜利，确实有点匪夷所思。